是溜虾面。那你买6种龙虾不就好了吗？你买那个河虾干啥呀？溜虾面是取这小河虾的6种精华做的面似的，这一点点的虾还取6种精华，取虾籽、虾尾、虾脑、虾油、虾汤、虾粉6种精华。行，这种玩笑不光开的。俺舅，你肯是不会做？咋可能？我当然会做了 ，Q 就不会做嘞。第一步，这取虾籽一定要找这样的，这是母虾。剥了过后啊，一定要洗一下就出来了。都过来帮忙啊，要不然3天吃不上呀。姐，你咋不干活呢？我等半天了。你看看我刚做的指甲，不想干活。你这是指甲做的？6个人取虾籽，才弄这一点儿，弄了2个小时。咱把这个虾籽一定要保管好，跟密码箱呀，跟密码箱里，太痛苦了。第2步，取虾仁，这你也能啥时候？7个人耗时7个小时，终于弄好了。接下来在河旁上锅，胖烧锅。咱是使地锅还是使大铁锅？这一点东西跟大的锅可有点大材小用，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第1步，炒虾籽。剥了3小时的虾籽终于弄好了。接下来准备炸虾仁啊，先把虾仁倒碗里，加生粉，加蛋清，加盐，开炸。咱的虾仁炸好了，接下来取虾头，把虾皮、虾头都取下。锅开火。第3步，剥虾脑，又是个漫长的时候。这有的虾长脑子，有的虾没长脑子。喂，我知道了，一会儿我去拿哈。小老你上买的手表呀，还给我打电话。这是我在德国上买的博智伦智能手表，热销3万多单的全新升级款，通话支付、身体检测功能都有，特别方便。哇塞，这么酷吗？而且你看我这 AMOLED 的屏幕，合金的机身 ，IML 的底座，这个我要买一个。那你看评论区现在下单还有优惠折扣，特别划算，才200多，这带出去别人不得以为好几千。接下来开始提取香油，再倒点大豆油。接下来提取这个虾油啊，提取完虾油加水，然后加适量的盐，咱把虾汤盛来啊。虾汤盛了过后，再把这个虾烘干，开始把这个弄过的虾弄碎啊。接下来锅中倒虾油，下虾籽，下虾肉，下虾脑，翻炒均匀，出锅。接下来咱铺虾面、虾皮儿、面粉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加水，多次烧加，然后咱切细点啊。咱们这个虾汤面，锅开了，下面出锅，再拌一拌，面可乐。我知道，还是像个疼我，这一小份应该都是我自己的。你想啥嘞？总共才这1碗，咱大家一起吃。刚我们配的虾油，慢慢来了。你以后多学学我的优点，别光学胖的缺点。我看你那天哥哥不一样，咱妈这都是啊。这好吃不好吃，我得弄一锅，累一天了。别怪咱了呀！你这虾仁我看咋没少呢？你吃这一堆可都是虾仁。是。但是你要说这是植物百分之多少呀？我感觉不是。听你这话的人都不喜欢吃啊！我到底这那好吃都行。家人们，那个麻麻辣辣的，啥东西对你来讲不好吃呢？最后总结，这一碗，俺6个人从白天干到下午。如果是你一个人在家弄，哼，没个2、3天真不难。总结一下子，这东西咋说呢，并不值得你自己搁家里自己弄，太费劲了，我也没感觉多好吃。妈，我干让我多吃，好吃。一会儿咱俩吃完啊。没事，不。